在。跟大家再说一下那个结石哈，双肾啊都有结石，医生建议我做手术。我想了想哈，还是不做，做这个手术要大几千，快1万了啊！近段时间在这个医院里面开销太大了，我小孩啊，以后还要带我老妈去南昌啊，开销太大了，然后再做一下那就2、3万了。不做啊，这个钱要留到后面。不是你要做的话，钱不是问题，身体是革命的本钱。然后做了这个手术呢，不一定能彻底啊。这我亲戚就昨天还是前天跟他坐在一起聊了一下，他也是双肾结石，到南昌做的手术，但是做不彻底，后来又是吧会长是吧？他说他是结石体质，会长。那我也是结石体质。我哪知道你？啊，不做啊，反正2年多喝水，多运动，因为你这个结石比较小。2年复发一次或者3年复发一次，没关系啊。主要还是一个咳嗽。结石我不重视，这个咳嗽真的是烦人啊！1年了，1年多了，从去年阳了之后一直这样。哎，可能我想吐。哎，最后这一瓶啊，那打完就拔针。把这个针也拔掉，明天出院。医生已经说了。对。本来说今天出院的，那医生说娃太小，还要巩固一下，怕反弹。对。我听到你咳嗽我就烦。等会我就备一点那个止咳糖浆，长期吃，止咳枇杷露啊。越咳越严重而已。咳得我眼泪了。你要不要去看一下我这咳嗽？我看。越咳越严重还不看？你这是有炎症，知道吗？是有炎症，看什么？打消炎的呀。从去年11月份咳到现在，也看了1年多，是吧？这1年多。村里面的那个诊所，县里面的中医院、人民医院，还有去拜访的小乡里面的老中医，别人推荐的老中医，南昌、上海，花了好多钱了。我不想再为这个咳嗽再去支钱。你这个钱不花，那以后花大钱吗？我是想花，问题是把我小孩吵醒。问题是查不出原因来。过敏性咳嗽啊。药也吃了，什么都弄了，这么好。来干嘛？老妈现在来了。我要你来了，我要你来了，我自己来呀。你还好意思说？老妈一直想来。老妈刚给我打电话跟我说。小孩，我跟我老婆是主张不让我老妈来，家里面有2个小孩，怕医院里面病人多，细菌多。他传了一个小孩，主要老妈身体不好。刚刚老妈很委屈的打电话跟我说，她说我好想来，你们又不让我来，想孙女了。宝宝睡了。老妈说宝宝瘦了。打了几天点滴，肯定了。奶奶来了哈。是哟。小妈妈，今天最后一天，明天出院哈，瘦了哟。小妈妈，最近咳嗽的严重啊，越来越咳嗽，咱们还是吃清淡一点好。鸡蛋也不能吃，咳嗽哪能吃鸡蛋呢？谁让你吃鸡蛋的？鸡蛋我吃的。要辣椒，要辣椒。这茄子应该可以吃。茄子里面有辣椒啊，又有好多油，茄子油最多。不要吃鸡蛋，你就喝白粥。你知道我们家天天看你视频，天天瞅你哦。估计丈母娘后悔把你交给我。
嫁给了一个病秧子。不是这个就那个。